小祖宗，你可真要了姐姐的命！故事发生在一个偏远的城市，妙龄女子苍井在回家的途中遭遇了令她一生都难忘的事情，竟被3个陌生男子欺负。这件事也给她身心带来了巨大的创伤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苍井也渐渐开始从阴霾中走了出来，变成了一位身材高挑的美女，成为了一家公司的白领，并且还遇到同事的表白。就在苍井觉得幸福来得如此之快时，然而当年的噩梦竟卷土重来。这天，苍井正要赶去上班，谁知刚走出家门口，就看到了曾经欺负他的其中一人辉哥。这时，辉哥笑盈盈地走上前和他打招呼。见状不妙的苍井立即往家里跑去，在电梯里再次让他回想起5年前的那一场噩梦。而这时的辉哥走楼梯也赶了上来，由于力量的悬殊，辉哥也顺利进入苍井的家里，并还告诉苍井，此行的目的就是为了迎接曾经欺负苍井的主犯马哥出狱。3人将聚首在苍井的住处，举行一个庆祝大会。听到这消息后的他，心里也开始惊慌起来，生怕再次发生5年前的事情。于是，在趁辉哥洗澡之时，便想悄悄溜走。谁知刚要开门，就被辉哥发现，一把抓住头发，将他拽了回来。一番撕扯之后，苍井也顺利地躲在了卫生间里。辉哥为了能让苍井就范，竟将他被欺负时的照片发放在了邻居的门上。为了自己的名誉，苍井也只好妥协，对辉哥听之任之。隔天便去了公司上班。为了躲避辉哥，苍井也只能借宿在了同事的家里。可第2天，辉哥竟找到了苍井的公司，并还大声的喧哗。就在同事以及公司保安准备报警时，辉哥的一句话再次让苍井放弃，因为他怕辉哥将自己被欺负时的照片传出去。就这样，苍井也被公司开除。晚上，同事男友便来到苍井的家里，想询问情况。这时，辉哥道出了答案，便是在5年前，他被我们兄弟3人欺负。此话一出，男友瞬间惊呆，恍惚中离开了他的住处。看着男友的离去，苍井的表情瞬间凝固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主动出击。于是萌生了大胆的想法，晚上再趁辉哥洗澡之时，趁其不备，将准备好的水桶向他的脑袋砸去。直到辉哥失去了意识，此刻的苍井也感到害怕，便从卫生间里爬了出来。在淡定许久后，开始销毁现场。完事便从超市买回大量的作案工具，准备将辉哥分尸。恰好碰到欺负他的第2个男人，苍井将他诓骗到家里，趁其不备，将他送上了西天。隔天便买了2个大冰箱回来，准备将2人的尸体冷冻起来。为了掩人耳目，苍井带着2人的尸体搬离了曾经的地方，还找了一个临时的工作，一直这么走下去。可是好景不长，欺负他的老大也出狱。通过搬家公司得知了苍井现在的住址。面对如此凶悍的男子，苍井也被吓得不轻。为了能想好计谋，苍井不得已对老大听之任之。这天终于迎来了机会，趁他打游戏之际，将浴室里的拉帘摘了下来，然后慢慢的向他走了过去，趁其不备，将拉帘死死的闷住了老大的脑袋，一锤便解决了他的性命。再次将他的尸体装到了冰箱里。随着时间的过去，苍井也决定离开这个伤心的地方，准备出国。就在他收拾衣服时，突然听到门铃声。苍井透过猫眼发现是男友，于是便将屋子简单收拾了一番，才让男友走了进来。许久未见的2人开始了聊天模式。可是半夜，一阵奇怪的味道传到了男友的嗅觉里。一番查找后，看到一股不明液体从冰箱里流了出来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男友打开了冰箱，瞬间将他吓傻。为了不让自己杀人的事情暴露，苍井也只好将男友用花瓶除掉。这是一部以女性题材犯罪的复仇电影，一个弱女子对这个男权世界的绝命反击。尽管结局是悲剧，但是好歹替自己报仇雪恨。只不过男友的离去有点不公平。好了，故事就到这里。